相濡以沫。庄子姓庄名周，是春秋战国时期著名的思想家、哲学家。有一次他到郊外去游玩，因为天旱，所以很多池塘都快要干涸了。他沿着小河往前走，在一个浅浅的洼地里，有几条鱼在泥泞中挣扎着。这时庄子发现了一个奇怪的情景，那几条小鱼互相从口中吐出泡沫，将对方的身体弄湿，以免被火热的太阳晒死，从而求得生存。他们就这样从互相帮助之中维系着生命。庄子看到小鱼们的这种举动后，很受感动。小朋友们，就连泥塘里的鱼儿，在困境中都能互相帮助，用泡沫沾湿对方以求得生存。我们是不是更应该相敬相爱呢？只有大家都奉献一份爱心，我们的生活才会充满温情。现在，人们常用相濡以沫，用来比喻同甘共苦的夫妻之情。